我尽力，深深能开就大家很高兴了。还要对，我尽力，我加油。但是今天你的免单，你的单我免了。好嘞，恭喜蜜，谢谢。然后我们期待深深去全国各地、世界各地开演唱会哈，希望可以跟大家见面。谢谢周深，我爱你，爱你个头吧。谢谢，保你个头，不要上来叫我这个。谢谢全全，谢谢啦。保你个头啊！小雨你好。啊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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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周深你好帅哦。谢谢谢谢谢谢谢，真的好爱你啊，超爱你，没想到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，爱你爱你，听到这样的话就很尴尬，谢谢，拜拜，谢谢你小雨，嗯，拜拜，一直在发光哦，宝贝爱你，保你个头，拜拜，我的名字叫周深，我的名字不叫那两个字，谢谢，拜拜，叫一声宝贝，这是。来你叫吧，是你内部的一些什么奇奇怪怪的传统暗号，保你个头。好了，我们可以进行下面的对话了。3月18号，饿了么时令官周深做客饿了么直播间，他化身免单合伙人招募官降临了饿了么直播间，与小伙伴们进行一场妙趣横生的免单狂欢盛宴。没想到还能看到周深倒立唱歌，真的是要被笑死了，怎么会有这么可爱有趣的大宝贝呀、啊、要不就干脆就满足大家的想法算了，新歌好吧，我就倒立给大家唱歌吧。真的吗？深深要给大家倒立唱铃芽之旅是不是？ 你们这么震惊，我觉得哎呀，那么轻而易举的事情，我们把这沙发移一下啊，不用，我倒立不太占空间的，你直接徒手倒立，不用靠着什么墙壁，我直接就是蹭一下就倒过去了。好呆哥，哎，真的吗？啊，可以啊。好。哇，这个气息之稳，真的，倒立还可以稳成这样。我 刚看到画面，好奇怪的画面。别人可能刚进直播间，哎，我手机是反的吗？这个人怎么这样？哎呀，哎呀，满意吗？大家，今天我们的这个深深现场，给大家来了一个倒立版的，真的是有求必应啊！新歌《铃芽之旅》是什么？他看到一个弹头，这也算倒立？这怎么不是倒立了？那我就再给你一个倒立。怎么了？特别好倒立，你帮我拿着。我拿着这个倒立给他们看。啊，这样是不是？应该特写他了，我现在就没有倒立，特写就倒立了，深深。哇，好棒哦，好会倒立哦。我也倒立了，神经病。耶耶，好听，倒立成功，哇，太好听了。谁还不会个倒立了？有弹幕说我不相信是真唱，除非给我摸摸腹肌，唱太好了哈，跟 CD 一样啊，真的没有腹肌。腾讯音乐有你榜更新了第11期榜单，周深的新歌《铃芽之旅》虽未夺冠，但也取得了3名的好成绩。同时，《铃芽之旅》在巅峰榜流行指数榜中位列第2名，新歌榜日榜中位列第3，在巅峰榜 MV 榜单中，《铃芽之旅》在全球榜和内地榜中均位列第1，而在地区榜、内地榜、特色榜、影视金曲榜及动漫音乐榜3个榜单中，铃芽之旅也都是第1名。还有值得一说的是，腾讯音乐有你榜中花开忘忧继续在榜位列第8名。截止目前，花开忘忧已经上榜28周了。两首表现优异的歌，铃芽之旅连续多日每日播放超100万，花开忘忧 QQ 音乐酷狗双平台收藏破100万，也是有你榜的一个记录。另外，浪潮榜2月榜中，周深演唱的综艺节目主题曲《牙》位列第8名，给出的评语是：虽是节目主题曲，但正向的词意和轻柔温暖的声音，营造出一种坚强的氛围，让人心情愉悦。另外，小编再推荐一下周深最近的2个舞台，
在大地回声中国文联文艺助力乡村振兴原创歌曲专场演出，周深演唱的为山西省大同市创作的歌曲《绽放的微笑》。舞台之上，周深一袭白衣，安静且专注地歌唱着，大气磅礴地歌颂着广阔恢宏的天下大同之势。岁月的长廊传奇，记忆凝成的面孔，来世随风走向永恒，寄托着时间的憧憬。动听且古朴幽韵的旋律中，周深的声音温柔笃定，清透干净，明亮而不尖锐，绘就了一幅和谐共建美丽乡村的纯净画卷，新生大同的繁华盛景。舞美之美也是恢宏流彩，和歌词相得益彰。无论歌曲本身、歌者的演唱，还是舞台的布景，都可谓是精彩绝伦。但美中不足的是，这首歌的播放量不尽人意，只有小几十万。歌名《绽放的笑容》总给人一种老土的陈旧的感觉，无形之中劝退了很多的年轻人。小编觉得用大同作为歌名也许更为合适，既是歌曲所盛赞之地，又符合乡村振兴的主题，也暗含天下大同的希望。还有另外一首《同心圆》，虽然都是歌颂型的主题舞台，但还是多多支持，值得反复观看的舞台。再蘸一点芥末是什么味道啊？那先看你唱几首歌了。那你先我们唱夏天的歌，唱一个夏天的歌吧，有这个蚱蜢的感觉，夏天的歌。对啊，有一个之前他很喜欢的，夏天夏天悄悄过去，留下小秘密。哎呀，压心底压心底，不能告诉你。就在你吃炸麻的时候，又想起你。哎，总是想起你， yeah. 不能忘记你。看见炸麻就想起你，不能忘记你心里。全都是蚱吗？以后看见只要看见蚱马，大家就可以想起洋洋啊，这样子啊，对，让大家更想起你，再吃一个。但是你唱的真的很好听，我再吃一个吧，真谢谢周深啊。嗯，好吃吗？真的好吃吗？哎，你不尝一下？我是可以试一下，我觉得可以啊。算了算了。